熟悉的家乡话跟大家拜个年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就用重庆话给大家拜年。春节到了，祝大家新春快乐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然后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。最后不能变普通话，心想事成这四个字好好说。心想事成，对，心想事成，哎，心想事成。好了，来下一位。我也是用重庆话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天天开心，狗年大吉。